真的，今天好嘻哈哦！不要这样说，不要这样说，要不要先跟我们同学打一声招呼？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各位同学大家好。对，因为其实潘玉文前阵子发行的那个数位单曲，对不对？ 对。然后其实台湾宣传的部分已经告一个段落，前阵子有到内地去，对，到北京去宣传。对，然后我就看到新闻，因为我每次看到你瘦瘦的，然后又很斯，我想说，那你应该是一个就是忧郁小生，可能也不太喜欢吃东西，没想到你很会吃哦。对，我非常喜欢吃东西，这么厉害。对，谢谢，不要这样，我怕他们会生气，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。好，那那个今天晚上啊，因为潘玉文是我们第一位艺人嘛，那你们想要前进一点点吗？可以吗，主任？前进到这个红色前面这里就好了，好不好？